喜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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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来，他们到了。又不是三姐姐你成亲，这么着急做什么？叫你编排我，今天我就收拾收拾你这小蹄子。好姐姐，就饶了我吧。来了来了，新郎官来了。我来迟了，妹妹们久等。我当母亲日思夜想的是个什么俊俏郎君，怎么生得这般憨丑？嘴脸是有瞎子，不过母亲喜欢就好。丑是丑，听说以前倒还有些本事，为了抓他，母亲的家传宝贝都用上，可是费了姥姥劲儿了。二姐姐真是勤谨啊，捉到好东西也不先让妹妹们尝尝。妹妹好大的气性，母亲心心念念要嫁的人少根指头，咱们都没好果子吃。嫁了她又有什么用？我们还不是一辈子守在这鬼地方，连你也不消停，想看就去前头看。我说妹妹们，这还没开始行礼，你们就急着要闹喜堂了。嗨，不过是母亲修炼用的精元，我们呢别操那没用的心。姐姐，人我就交给你，一路辛苦了。姐姐，母亲是老糊涂了，妹妹们又不晓得事，难道你也看不出来吗？你就当心疼心疼母亲，也是我们做儿女的尽一次本分。我何尝不心疼她？她数十年的病根一直好不了，正是拜着纯露所赐。不恨就罢了，还这般作践自己，我是咽不下去。有些事情不看对错美丑，更不论强弱输赢，都是机缘巧现编织的宿命。姐姐，你我当时都未出生，不曾见母亲用过的情，自然也参不透她今日的痴心。世伯那边，走一步看一步吧。借来的福分，能多享一日，也是好。你随我来，前面便是母亲的兰房了，这里有几句话要叮嘱你。母亲平日里都是好的，唯有吃饭时只爱独享，千万别去沾惹她。还有，别细看她的脸，尤其是眼睛。姐姐，不能再耽搁了。我的话你可要细细记住了。快去，别误了时辰。哥哥，你让青山的我苦啊。天上果然不是人过的日子，能回来就好。姑娘们，排宴。